有 Tiger， 有安心。Tiger 系列中的明星产品 Tiger 老虎奶 Tiger Milking 荣登马来西亚纪录大全年度销量第1的哺乳汁保健饮，疯狂来袭。Tiger Milking Malaysia No.1， 新马港牌，人人安心出门必备。Tiger 品牌合伙人兼知名艺人林德荣亲身见证，为生活的舞台掀开健康序幕。至今持续热销，马来西亚、新加坡、香港、台湾等地区势不可挡，品质铸就口碑，亚洲区帮助超过上百万人改善呼吸道和肺部健康，是产品的最大荣誉。Tiger Milking 所使用嘅呢個哺乳汁咧，都係利用高端科技而產生出嚟真真正正嘅菌體。馬來西亞國寶哺乳汁經過專利培植技術，天然好喝，不費成分，有效抗炎、抗菌和調節免疫，打造我們的健康堡壘，嚴謹把關每個過程。高規格品質檢驗，各項安全認證生產，專業醫生和營養師護航和站台，安心飲用 ，No worries。我喝了哺乳汁之後，我的鼻子敏感的問題就改善了。那很明顯的效果，我的咳嗽呢是已經在減少它的次數。吃了對身體很好用。我很開心，因為這個 Tiger Milking 它真的是可以幫到我。現在吃了半年了，症狀完全是沒有了。為健康加持，為生活助力 ，Tiger 老虎奶 Tiger Milking， 安心出門，健康隨行。